你自己。告诉你，你是最棒的，这一次你转身，他们就会恨我们。哦，痛苦，每个人都想成为我的宿敌，恕我直言，每个人都想成为我的宿敌。照顾好你自己，没错是照顾好你自己。你为我坠落，祈祷着你的话，过得像是打听你的笑声和我被叫的名字，我把它堆积在我的脑海里，我在等待时机。当我现在是在麦空里吐口水是什么的感觉的时候，你是最棒的。当你转身，他们就怨我们。哦，痛苦，每个人都想成为我的宿敌，恕我直言，每个人都想成为我的宿敌。照顾好你自己，我的宿敌。照顾好你自己。看起来很好，我希望有人为我祈祷，我在祈祷有人对我抱有希望，我要待在没人摆好姿势的地方，成为让你期待的沧海，准备好随时出发了，只要告诉我一声就行。路很长，所以把踏板踏在地板上，地球在跟踪我，我的能量无处可用。立马他们告诉我有个好主意，他们想要密谋让我逃跑到山顶。我一直在想着盒子里的东西，我是一名宇航员，我要岩石星球上发生在深空，要制造灾难，这对我很重要，因为我没有想过要对反派造成任何的严重的破坏，有点震惊。他们想要禁止我自从什么身份说，每个都想着我的宿敌，恕我直言，每个人都想成为我的宿敌。照顾好你自己，我的宿敌。照顾好你自己。他们说祈祷他离开我吧，是我永远不会成为圣人，绝不可能。我的宿敌，他们说他们祈祷他离开我吧，是我永远不会成为圣人。